主料菜心一把，辅料油盐鸡精蒜蓉生粉水酱油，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十分钟内，把菜心浸泡洗干净，备好蒜蓉，备好生粉水，锅内加水烧开，加入少许的油和盐，把菜心放进开水里煮熟，把菜心捞起，用碟子摆好，控干水，起锅把蒜蓉爆香，倒进混好调味料的生粉水，勾成薄片，把薄片淋上菜面即刻上桌。烹饪技巧，烫菜心时最好加点油和盐，这样烫出来的菜心菜显得青绿，买菜心要挑那种墨绿色，今夜的菜心会特别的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